截止7月30日20:40，新增本地确诊病例11例，其中海洋海鲜公司员工4例，海洋海鲜公司员工的接触者2例，大连山街道的居民3例，传播途径全力在查的2例，有6例为无症状感染者转归的确诊病例，累计确诊病例68例，其中轻型病例7人，普通型病例57人，重型病例4人，海洋海鲜公司员工34人，海洋海鲜公司员工的接触者11人，大连山街道的居民12人，确诊病例和无症状感染者的密切接触者9例，传播途径全力在查的2例，所有病例均在大连市第6人民医院集中隔离治疗，目前病情稳定。新增本地无症状感染者6例，其中大连山街道的居民5例，确诊病例和无症状感染者的密切接触者5例，正在实施医学观察的本地无症状感染者32例，海洋海鲜公司员工21例，海洋海鲜公司员工的接触者2例，大连湾街道的居民7例，确诊病例和无症状感染者的密接2例。